我们生活在一个多次元的空间里，每个空间都是一个独立的世界。时空如果发生错乱，有的人就迷失了，永远不会回来。为了找回自己的亲人，我执着地努力着，希望能有一个相见的时刻，为了我自己，也为了所有的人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？你有一劫呀、啊！既然贫道刚收了你的香火，自当替你度过这一劫。哎，你心中的劫，只有我能替你解。哎，施主别着急，留一张名片，需要的时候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再见。是非道，道亦道，天之道，地之道，道亦道，道非道。吃饭呢？来了，我看孩子包破了，顺路买了个新的，你给孩子送过去，就说是你买的。难为你了。豆角，人的身体是分为精神粒子和物质粒子，而这些粒子就像细胞一样，会不断的死亡再生。这些粒子会进入到其他次元空间，它们就代表着我们的过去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能够找到进入其他次元空间的渠道，那我们就能够回到过去。譬如说，某人因车祸造成了身体残疾，我们将它传输回到受伤时的场景，然后阻止这场车祸的发生，再将它传输回到现在，他就会重新拥有一个健康的体魄。那如此说来，我们将会改变人类的历史了。不完全是，这就是我们研究这项技术的意义所在。我们重组的仅是物质粒子，对精神粒子都不会受到任何的影响。比如说，我们的肾脏受到了损害，我们只需要更换一个新的肾脏，但是器官损害所带来的痛苦是不会被抹掉的。诸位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个实验。大家请看，那个世界正在下暴风雨。有了这些投资人，资金的问题暂时得到解决了，但是还不到放松的时候。这些人看不到成果的话，随时都有可能会撤资的。对了，实验室那边情况如何了？动物的测试已经开始了，如果顺利的话，人类的测试也就马上开始。非常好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希望能尽快的进行测试。您放心，
我会尽快的推进测试进度。那我先回实验室了。好的，知道。阿姨，哎，您好，你好，请问那个兰亭道观在哪儿啊？什么兰亭？兰亭道观。大年好的听不见。什么兰？这个兰亭道观。什么兰？兰亭道观。兰亭道观。对的，兰亭。兰亭。啊，谢谢阿姨。来都来了，干嘛要走啊？道长，你们那个科学实验不能再继续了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你怎么会知道我的项目？道长是世外之人，就不要过问了吧。道义有道，不管是你的科学实验，还是我这儿的世外桃源，都不能以人类的劫难为代价。那是一个你无法想象的世界。几千年了，兰亭道一直在阻止那个世界。你不可能了解那个世界的可怕。一旦开启，那将是人类一场大劫难。现在情况怎么样？粒子融合已经有反应了。我们传输过去导致的粒子带三元融合成功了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可以进行人类测试了。通知刘总了吗？要人去通知了，但是现在还没联系上。没联系上啊？今天谁没有见到他？而且电话也打不通。
三次元空间。你们进入的是四次元空间。四次元？对。那是一个你无法想象的。不管是你的科学实验，还是我这儿的世外桃源，都不能以人类的劫难为代价。刘总，刘总，刘总，你没事吧？我很好。我们必须停止这个实验。你让我放弃？我们的技术出现偏差，这是天意。你不知道那个世界有多么可怕。异次空间本就不是我们该涉及的领域。去哪个空间不都一样？我们的技术是为了人类未来的科技，而这次是时空连接的错误。技术上有了突破，就要把它推向市场，有很大的风险。够了！出去，出去！体验团的人已经组建好了。厉害，帮我再安排个人进体验团。这项技术的开发是人类继登月后又一伟大的进步，你们将亲自见证这一重大事件。我呢，会负责你们进入冥界之后的行动。为了确保大家的安全，我们研发了两套返回系统。第一套由实验室的工作人员操作，时间一到你们自然会回来。那第二套呢，你们看一下你们手上戴着一个手表样的装置，里面带有定位系统，我们输入了一个相同的位置，一旦第一套系统失灵后，
这个位置将自动启动，我们必须尽快到达指定的位置集合，一同回到这里。需要提示的是，传输一开始，系统会根据每个人的潜意识自动识别需要前往的空间，与你们想要见到的人相见。但是我们存在的极限只有2个小时。这个护身符，他会保佑你的。回到自己的位置上。准备就绪，准备粒子传输。传输。秦胜，你又何苦来找我呢？你不应该来。十年了，物是人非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可燕，这十年来我忘不了你，我想你，你还恨我。你现在已经见到我了，可以走了。对不起你，
我哥给我看了遗嘱，遗嘱上说几个公司都没有我的股份。爸，那个遗嘱是假的吧？遗嘱是真的，我把公司都托付给他了。爸，我是您亲生儿子呀。你还好意思说吗？你爸病重的时候你在哪儿？三年里你就来过一次医院，还是问你爸遗嘱分的事儿。三年来一直是你大哥陪着，他才是一个合格的儿子。你闭嘴，我们家的事不用你管。啊，我知道我错了，可我是您亲生儿子，家里的财产应该是我继承。师父，师父，赖须，你来了。师父，弟子多年的努力都未能得到师尊的衣钵，您却将掌门传给了师弟。你心中有魔性啊。师父可否指点？当年三清节的道元大会上，你将功德箱里的财物为己有，我追查功德箱的去向，你师弟为了保全你的名声一口承担，我代殿主行房惩戒他六年，只剩罪修一口都没有改。一个把本教生命看得比自己生命还重要，完全可以胜任县长。哎，你来了，这件事本不想让你知道，既然来了，知道了也无妨啊。师父，弟子惭愧。天道既是虚无，你要悟透本派的玄机，将兰亭道发扬光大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我不相信。你爸说的都是真的，乔助他确实是你的亲生父亲。那些年我常常不在家，你妈一个人苦苦地撑着，幸亏有乔助替我扛起了这个家，我很感激的。后来有了你，突然觉得生活有了意义，我知道你不是我亲生，可是你是我的一切。对不起。妈妈一直想告诉你，但又不知道怎么开口。那你呢？你也是我爸吗？
是爸爸不好。这是什么？摩洛爵。你们不能留在这里，赶紧跟我走。摩洛爵是的。摩洛王开启人间的钥匙。出去以后，记住一定要跟着我。好。终于来了。佛祖功德圆满，江山几千年来一直都期盼着您的回归。没有时间了，恐怕这是我最后的机会了。佛主放心，明火一定全力辅佐主上重返人间。啊，你走吧，我们父子的缘分早就尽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我想要的东西没有人能拿走。你等着，你大哥，老家伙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我大哥就是你的私生子，还有你老家伙和他一起来骗我。你个畜生，大哥，你死得好惨呐、啊！我们洪家这是造了什么你？我知你此次来是为了摩罗王，摩罗王的生灭不在你身上。愿听师父明示。以你一己之力，实没有办法对付摩罗王，那许你过来。为师送了你一样东西。护身符呢？护身符已经回到他主人身上了。我知道你已经通知了明红。没错，我已经通知了明红。现在已经是科技时代，这个世界已经不需要摩罗王。放肆！迎接主上的回归，就是我们唯一的使命。我不知道我的使命是什么，我只想做我自己。已经不能回头。李涵姐，你的脸。我没事，你盯好数据。哦。李涵姐，我想送给弟弟一支钢笔，你看这两支送哪一支好？你既然两支都买了，那就两只都送给他。说的也对哦。可烟，这是哪儿来的？这是一个单位的同事送给我的。这
个护身符是不能离开主人的，肯把这个给你的人，把你的安危看得比他的生命还重要，看来此行是被特意安排的。你在说什么呀？不行，秦生，你得赶快走。怎么回事？不知道，怎么突然就来了？我要留下来和你在一起。不能留下来，你得赶紧走。能修复吗？不行。通讯系统还在吗？我留下来非常简单，我只要摘下这块手表，我就能留下。你的脑袋是个阴谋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你必须马上离开。不是不是，收到请回复，收到请回复。我是秦生，出什么事了？系统已经崩溃，现在无法操作。怎么会这样？谁会入侵我们的系统？我现在无法跟你们解释，我已经启动了第二套回归方案。不是，你们一定要小心，我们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了。这边我们回不去了，要赶紧到下一个集合点。一定还来得及，快点走。回不去了，你把钱退了。他们究竟是什么人？他们是魔龙王手下的。这里太危险，我们必须尽快离开这里。道长，你是不是一直就知道魔龙王的阴谋？你只是在利用我加入体验团。是的，我本来这次是想收服魔龙王的，但是时间不够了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你安排好的，我的梦境也是你安排好的。你再出面换取体验团的机会。我也没有办法，姑娘，跟我们一起来的小姑娘身上的斑纹就是摩罗爵。我们离开这里吧。慢点，走这边。时间不够，我们来不及去集合点了。你们全是骗子，回不去了是吗？我这么年轻，我这么帅啊，你说怎么办啊？还有一个办法，就是通过生死门。生死门？没错，生死门的确可以让我们回去，但是生死门也是一把双刃剑，一旦打开的话，我们必须以最快的速度回去，否则摩罗王也会跟着回去。这也是你们回去的唯一通道。只有试一试了。要想打开生死门，必须要先解开三道封印，它们分别位于西之谷、林之妖和风之巅。按照顺序打开它们，生死门就会开启。一旦生死门开启，我们就要尽快的回去，否则时间可能会面临一场大的浩劫。应该就在附近。
我找到了，必须是摩罗爵。这就好了。是的，地之心已经打开，这三道封印是有时间的，快走。走这边。右手，地之气已经汇合，我们赶快去找下一道封印。时间不多了，我们赶紧去风之巅吧。好。别动！大家不觉得奇怪吗？我们来到这里异常的顺利。你是摩罗王派来的吧？安插在我们中间，这一切都是摩罗王安排好的吧？一步一步的引导我们打开生死门。不，我爸是好人，他不会这么做的。对，我是摩罗王派来的，
我之所以答应魔罗王把你们引诱到这里，是因为我知道只有生死门才能将我的妻子和我的女儿送回去。可你知道你这么做会给人家带来多大的浩劫吗？我不管，我只希望让他们母女俩平安的回去。因为斗角是我这一生最重要的。我不要，如果以这样的方式回去，我宁愿死在这里。斗角，你回来。在这暗无天日的世界里，我每一天都像一条狗一样活着。你知道我忍受的痛苦和屈辱吗？几千年了，我厌倦了这里，包括魔罗王。好吧，我们来做个交易。不动，等等，你没事吧？快跑，队长！死门，生死门已经打开，抓紧时间回去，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。副总，副总，局，火气到了。可以。不能走。你个畜生，放开我，不能走。你个畜生，你个畜生，阻止他们。总算是见到你了，再过几分钟我就能一直留下来陪你了。其实我来的时候就没打算回去。齐生，你听我说，你一定一定要回去好好活着，我每天每天看着你的。明火，来吧。明浩，你不能这么做。我一定会顺利迎接主上的到来。
谁也阻止不了我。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。乃需以参透师尊的玄机，以我之力渡天地浩劫。我送你一把元神剑，依附在你的身上。元神剑在，你生；元神剑出鞘，你折死。记住。见到师尊了，没有遗憾了。生死门正在关闭，你好好保护护身符，只有你才能驾驭它。抱歉，我骗了你。这回我要真的去吃你给我的贡品。道长，道长，道长，可燕，我不走，我要留下来陪你。新生，一定要娶护身符的主人。何以涵。你就老老实实的等着我主的降临吧。哈哈，我已经掌握了摩罗诀，主上马上就要回来。怎么可能？没想到我还能回来吧。其实我早就应该想到，我就是你手中的一颗棋子。你骗了你的主子摩罗王。其实我早就应该想到，我们根本就没有秘密可。你出卖了我们，道长死了，黄金楼死了，可烟也没了。
身符，护身符快给我，他也能打开通道，否则这里的人全得死。生死门已经关闭了，从此世间再也没有魔罗王。护身符在这里，其实我骗了他。我知道你这样抱着，你不恨我？我早就不恨你了，这个世界的英雄。我不要做这个世界的英雄，我只想做你的英雄。这样抱着还是第一次，一直看着你长长的一辈子。我知道只有死，你才会永远记住。你亲我一下，我来世好有运气去找你。老师，这可是我们十年的心血啊。这个方程式绝对不能泄露，否则就像打开了潘多拉魔盒，我们不需要多时空并存，我们只需要守护好这个世界就足够了。秦深叔叔，
昨晚第一次梦到我爸爸了，我爸爸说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活着。好啊，不过你们要记住他，一切都是一个新的开始。